本节课重点接着上一节给大家分享一下，在 Midjourney 里面如何去购买会员，还有生成这些图片一些简单遵循的公式。有了这样的公式之后，你会生成的更快一些，你更知道一些逻辑。我们先看第一个，当你这个试用结束之后，如何去购买？很多人可能找不到这个购买按钮，你在设置这里面，在哪里都找不到。那这种该怎么办呢？那 OK， 那么下面给大家说一个方法，就是你现在自己建的有这样的服务器嘛，然后你在服务器里面下面这个命令栏，你就输入这个对 SUBSCRIBE 这个回车，然后下面你看到的，你看打开下面页面，选择你计划并订阅的 Midjourney， 下面就是你的个人连接。说白了，你在里面可以看到它这边的一个价格，最基本的一个是10美元，再向上面是30美元，最高的这个是60美元。我建议大家订购这个10美元的，先去练手就可以了。虽然它只有这个200张左右的一个图片，基本上就用完了，但是练手够用了。慢慢练差不多了，再搞这个30美元的。30美元有15个小时，这个时间就比较短啊，大概就是生成200张就没了。其他的基本上没啥区别，就是小时的时长会长一些，仅此而已。大家买的时候，有些小伙伴很容易买错，他们会点到这个设置里面，下面有这些，你看他们会订阅这个是 Discord 的里面的这些东西，你不要订阅这些，你订阅这些你这个 Midjourney 并不能用，知道吧？这不是一回事，这相当于这是微信中的皮肤一样，我们 Midjourney 相当于微信中的一个公众号一样，你别搞反了或者搞错了。所以说这个就是订阅的一个方法，你们如果说没法玩了，就按照这种方法去订阅就可以了，它还是要付费了。现在有这种盗版的中国这种差不多的一模一样都有啊，我也试了，但是生成这些图片感觉还是差别很大。就像苹果这个手表是3000多，华强北这是300多100多，大家都懂的啊，不是说贬低谁，它就是一份价钱一份货，只能这样说。 OK， 那么我们有了这个基本的付费之后，对吧，你下面就可以畅开的去玩了。那你说这付费的时候需要注意啥，六哥？现在想到了很多学员会问着，一般的信用卡可能是不支持，但是类似于有这种2个圈这个 Mastercard MASTER Card 类似于这样的信用卡还是可以的，我试试可以。如果你的信用卡都不行的话，你可以找六哥这边可以帮到你其他途径去购买，这些都没问题。我们做的时间长了，肯定有一些这上面不能说的，但是说可以帮到你的，包含那个美区的苹果 ID， 这东西你怎么说，不能对外分享太多。 OK， 那么我们下面就进入了一个简单的实操环节，毕竟这个是0到1的一个课程，那么我们就给大家重要的东西去做一下。这边公式有10几个，我们遵循一些基本的公式，这个是前4个知乎上的一个大佬写的，我感觉这个思路值得借鉴。其实六哥也是相互学习，后面10几个是我这边自己创新的。很多人会担心这个 Midjourney 出来之后，这个摄影师这个饭碗丢了，对吧？这个后面我会给大家讲，不会的。简单给大家普及一下，你懂这个灯光拍摄这个构图之后，你会发现你能做出来的图片会更厉害。摄影师他本身懂这个景别、灯光拍摄，包含这些拍摄视角他都懂，那么他可能会设计出来更厉害的东西。比如他规定用什么镜头是80焦段，对吧？还是400，还是对吧？1200定，对吧？这个东西还是15的一些广角，其实这个都会影响你最终的图片。你要是懂一些摄影知识，其实这个会更好一些。那么我们这里就不详细说了，后面我们在实操的课程里面会给大家详细去分享。 OK， 那我们就是针对简单这一些基础的比如你看到这样的产品是不是很哇塞，变成这样的也很不错，对吧？那到底是怎么做出来呢？其实它遵循一个简单的公式，产品加产品摄影或商业摄影加背景。所谓的产品摄影就是 product 这些，我英文也不好，大家知道这个意思就行了啊。我给大家去展示一下，比如你直接把这个复制到 Midjourney 里面，然后呢用这个 image 提示词
生成一下，咱啥都不弄，来看一下它最终的结果会怎么样。每次生成的和你看到的都会不一样，它有42亿次可以变化的，你想想，这个太多了，42亿次，很厉害吧？所以它每次生成都不一样。那你说六哥如何生成一些一样的？它有一个 C 的值，后面有很多参数，后面我们会讲这些参数。比如说，你想把这个比例正常是1:1，你想控制到类似于9:16，对吧？那你要加个杠杠 AR， 这样后面把这个东西去控制一下，它是有很多这样的参数的。那我们后面的课程会大家再去分享。这个我们看看它生成没有啊？你看，还是很哇塞的。我说的其实就是一个钻戒的产品摄影，产品摄影没有模特出现，加上这样背景，加上配一些花呀、包包呀，其实这个就像我们做淘宝的平铺图一样，其实抖音上现在也有很多，其实这个还是不错。我上午其实也试着生成了一些，看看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我觉得还是可以。你看，这是服装上的，加上类似于加上这些项链呀、包包呀，其实你把你的产品搞上去，我觉得还是不错，整体还是可以用。下面我们就不废话，其实这个公式吧，大家理解一下，产品摄影就是这个是一个钻戒嘛，钻戒产品摄影就是钻戒的产品摄影，光线是前青色的背景，就是产品摄影加背景，就这么简单。其实你记住一些关键词特别重要，就这个词你直接可以用，这个是标准的东西，你不用去改变。你后面你把这个钻戒，比如换成包，我给大家换一个啊，女包，大家和我一样，打开网易有道云词典啊，比如女包，你就把这个换成你的产品就行了 ，ladies bag，OK。那么我们就把这个钻戒换成女包，那其实就可以了。其实大家记住这个公式就行了，它没有什么难的东西。你卖什么呢？你就把你产品的词输入进去，你把糯玉米输进去，你可以变换背景的颜色，都可以。这个东西它可变性很强很强，所以说你不用纠结。六哥生成戒指和我做的品类不一样，我是做食品的，我是做服装的，你做啥不重要，你就查一下你的产品的英文单词是什么，直接用就行了。大家没事了，比如说它在生成的时候比较慢，你可以再打开一个浏览器窗口。其实它都会在1分钟之内生成，这还是可以的，还能接受吧？1分钟之内，你就打开这个 Midjourney， 你去看看这些聊天广场里面，看看他们这边生成的东西，我们可以学习学习。你看，我有时候就是在等它生成的时候，我就在看这些东西。你看它这个 AR 16:9，看到没有？这个其实就是它的一个比例。你看，开始这个是长宽16:9。一个手机这样拍摄的，这还能生成这样的一些线条，这种我觉得也是非常不错。你看，这个看你的思路呀，这里面能学到非常多的东西。你看看人家用的什么参数，我觉得都可以学习。有些会用一些什么富士镜头呀、索尼镜头呀、广角呀，其实这个都非常非常有意思。你看这些，它前面加个图片是什么意思？它就是要根据这个图片去生成。我们可以点开一下，你看这是原图，这是原图，大家记住，你看下面。这个原图变成这样的，是不是就变化了？那我们再看看我们这边生成的东西怎么样了啊？你看，这是一个包包，是不是很哇塞？所以说这就是你的公式，我觉得这个公式非常重要。我们这边其实最擅长的就是公式。你看，我把所有的东西都写成1、2、3、4、5，其实全部就是公式，没有高深的东西。咱们这边啊，比如农产品用的道具，我们都给它做成了这种标准的统一化的东西。1、2、3、4、5有什么道具？其实你说我们就是把细节做到了极致。比如说我们之前服务这些高铁这些，其实我们都是把他们能想到的东西，道具的画面全部大家看一下，全部列出来。其实就是1、2、3、4、5，我们都做成了标准化的东西。板凳有啥，收音机有啥，对吧？全部的都是这样。其实没有谁是比谁聪明，只是你比他足够勤奋一些就可以了。OK， 我们废话不说，这是公式1，大家记住。产品摄影加上背景，你可以换成红色的，对不对？那你说你下面这个背景到底能用什么背景？那我们这边有很多背景啊，你看刚才不是前青色呀什么，我们可以换个浅蓝色的背景，可以不可以？比如把这个浅蓝色，你会发现后面我们替换的都是这样的词，你发现没有？还是这个包啊，我们再来换个背景，
看刚才不是换个名字吗？现在我们再换个背景，现在这个背景我不要这个浅青色了 ，OK， 我们搞一个黄的，淡黄色系的，把这个搞上去。其实这个词你也不用记住，六哥这边都形成了标准化这样的表格，你只用把表格这个东西里面的东西用一下就可以了。OK， 我们直接生成。我们说白了就是，你看色系，你可以把这些色系搞上去，看看你的产品适合米色呀，还是浅灰啊，什么颜色代表什么，我这边都写的有，后面会一直更新。你看，中心构图，你可以把这个加上去。其实构图三角线构图，其实这个很哇塞，知道吧？我们会在后面的课程里面深度给大家一点一点的分享。